今期国度一分钟会同大家一起数算俄梅尔。俄梅尔 Omer 意思是一束小麦或者大麦的禾菌，它来自利未记23:15-16，你们要从安息日的次日献禾菌为摇祭的那天算起，要满了七个安息日，到第七个安息日的次日共计50天，又要将新素祭献给耶和华。以色列人是怎样数算他们的俄梅尔呢？他们在逾越节之后就会去田里面将生出来的麦穗做标记，作为初熟的果子，然后在50天之内每日去浇灌、除草和松土，经过50日的劳苦，就将这些有标记的初熟果子带去圣殿献给神。原来耶稣都有数算他的俄梅尔，耶稣在死而复活之后立刻去门徒中间开始数算他的俄梅尔，因为门徒就是他的初熟果子。耶稣花了多日的时间去培育门徒的生命，他将彼得的惧怕、门徒争论的野心、还有多马的怀疑这些的杂草通通都拔除。去到五旬节之前的10日，他升上天将初熟的果子献给神，神的高抹就降临在这些初熟的果子，就在这些门徒的身上，福音就开始遍传。所以耶稣就是初熟果子的主，而父神就是庄稼的主人。今时今日，我们都能够数算自己的俄梅尔，我们可以进入自己内心的禾场，去数算自己尚未开发的才干和恩赐。我们要每日用祷告来浇灌我们个人的麦穗，又在我们的品格里面除草，除掉内心的不饶恕、愤怒、惧怕等等，又要努力去培养我们的才干和恩赐。最后过了50日，带着我们初熟的果子，就是我们这些恩赐去献给神，去表明我们的信服。如果你想知道更多，欢迎你来 like 和 share 我们国度复兴报的 Facebook 专页。